It's coming. 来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哎，这边罗德 ，Let's go。插到这儿更好。其实呢，是因为学校的说让我呢跟孩子拍一段视频，是作为一个演讲比赛的诗歌演讲。这个呢，拍的时候呢，就是跟小孩子选了一首咱们毛主席的《沁园春·长沙》。这小兔崽子呢，搁置了半天，总算搁置了这个样子。我当然要求他把这个诗呢给背下来，但是确实对于小孩子来说有一定难度啊。但主要是我没有好好的让他来引导一下他，学习一下咱们的好的著名的诗词啊，毛主席的诗词。那么整个拍摄的画面呢就是这样，小伙伴们跟着一块去看一下。尊敬的各位老师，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好。同学们，正值秋季，秋天秋风吹，秋叶落下的画面，我们能感受到怎样一幅画面呢？是萧条、清风，或是清风？我们还知道哪些关于秋的诗句呢？比如杜甫《登高》里面的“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”，马致远的《天尽沙丘思》里面的“枯藤老树昏鸦”。喜欢诗词的小伙伴们可能联想到的诗句会有很多，从这些诗句中我们可以看出，古人常常把秋与悲愁粘合在一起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毛主席毛爷爷笔下的秋景是什么样的。好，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欣赏毛泽东毛主席的《沁园春·长沙》。沁园春·长沙，独立寒秋湘江北去，橘子洲头看万山红遍，层林尽染漫江碧透，百舸争流阴居长空。余翔浅笔，万类霜天尽自由，怅辽阔，问苍茫大地，谁主沉浮？携来百女曾游，忆往昔峥嵘岁月稠。恰同学少年，芳华正茂，书生意气，挥斥方遒。指点江山，激扬文字，奋吐当年万户侯。曾记否？道中流，积水浪峨飞舟。谢谢大家，我的演讲完毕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呢就到此结束吧。感谢各位小伙伴收看，咱们呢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